非常的特别哦。他们是一群来地球出差旅游的家人，从去年的10月到今年的1月，以4星运动为主轴，一起玩音乐，一起运动，一起拉筋，让他们的身心都能够得到释放，还有放松，在一呼一吸之间，让他们找回了自己。在一笔一画之下呢，能够写出实证美学的步骤。接下来，吟唱大自然幸福之音旅游团将要为我们带来这首《人类该如何生存下去》。指挥陈佳佳老师，钢琴伴奏陈怡如，让我们掌声欢迎。
谢谢影唱大自然幸福之音。